大家好，我是阿锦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冰箱。就是我们冰箱平常的话，就是说老是会发觉的一股味道，就是很难闻，就是说那些是从哪里发出来的味道，比较刺鼻一点的味道。下面我带大家看一下这个味道是在哪里发泄出来的。那个位置的话，就是在我们后箱那里，那个电机那里的地方。下面我就带大家看一下。首先我们把这个冰箱给搬出来移出来，然后把这个电源线给拔了。这个冰箱移出来以后的话，这个位置的话，就是我们看到后面它是有一个挡板的。挡板后面的话，就是里面它会有一个储存那个，就是我们冰箱里面溢流出来的那些水质，我们要把它那个里面的水给它定期的话清理掉。下面的话就让我们把这个盖子给它拆出来。拆的时候就用到我们这个十字螺丝刀就可以了。当我们螺丝拧掉的时候，我们就把这个盖板拿出来。下面这些东西我们就不要去动它，主要的话是这个地方，这个是装水的，我们把这两个螺丝给它卸下来。这里面的话，我们就是说，如果久啊，冰箱里面遗留出来的那个水啊，会积累在这里的话，太久的话就会很容易发臭。所以我们要最好的话就是说，2年啊，或者什么时候我们就拆出来清理一下。那这个螺丝打出来以后，我们再把这个拿出来。看到没有？这些水的话，如果我们不清理掉的话，它就会在那里，就会发臭。就是说有一些地方我们冰箱会发臭的话，就是说散出一股味道的话，也有可能是这里散发出来的，我们就可以把这里拆出来清理一下。当我们把这个水倒完了以后，我们就把这个重新给它装回去。有些冰箱的话，它就是里面它这个东西它是有些不用打螺丝的，直接也就可以拿出来的。我们怎么拆的话就怎么装回去。我们在拆的时候，尽量那些铜管那些我们就不要去动它，就是把这个装水的这个盘子倒出来，拆出来把这个水倒掉就可以了。然后怎么样的话，就再把这个盖板盖回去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就装回去了。我们这个视频的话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大家拜拜。